刚才人家唱了一段啊，小草唱得特别的好。他刚才唱一段呢，其中有提到这个《五环之歌》，这是我新出的一个单曲，其中的一首主打歌。你们家单曲里有主打歌？你戳穿我有意思吗？嗨，这不经常的事吗？给您唱几句啊，《五环之歌》特别的好听。您唱了就我们听。注意听啊。环，你比四环多一环啊，五环，你比六环少一环。多好的歌曲啊！有什么好的？现场的朋友一听就会了，会了吗？咱们一起唱好不好？咱就为找一找演唱会的感觉啊！咱们坐在一起就是缘分，一定要嗨嗨皮皮的好不好？什么叫嗨嗨皮皮啊？成语，成语。啊，五环。啊，五环。耶！这就算暖和过来了。怎么样？这不怎么样，这是瞎唱，是吗？真正我会唱的歌曲啊，大家伙耳熟能详的，今天在座的每一位都听过的歌曲，《春天里》。你等会儿呢，你还会《春天里》呢？对。啊，你给我们来来，啊，来两句我们听听。注意听啊，您来《春天里》。嗯。春天里那个百花鲜，我看那妹妹也把手牵，又到那山顶我走一遍呐、看到那满山的红杜鹃。看什么杜鹃去？您那是春天里吗？这不大花轿吗？那怎么了？你说怎么了？它里头有春天里啊！你得唱春天里。春天里，春天里，好好的啊！春天里那个百花香，浪里个浪里个浪里个浪。高高的太阳当头照，照到了我的破衣裳，浪里个浪，浪里个浪，有意思吗？你是不是达克宁吃多了你？你们家打好您口福的是吧？真是的。你说你给我唱春天里什么春天里？汪峰的。汪峰的春天里。哎，还记得许多年前的春天。就这个就会一句。哎，一句你干嘛这样？那怎么样啊？多会多唱。 会几句唱几句、对对对。还记得许多年前的春天，那时的我还没剪去长发，没有信用卡，没有他，没有，咱拍不齐就不要拍了好不好？哎，怎么给他带乱了都。没有信用卡，没有他，没有24小时热水的家，可当初的我是那么快乐，虽然只有一把破木吉他，我拿着我那破木吉他来到了北京五环之上。没别的。